全球财经连线聚焦全国两会热点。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3月7日下午3时，13届全国人大五次会议举行记者会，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就中国外交政策和对外关系相关问题回答中外记者提问。记者会释放了哪些新的信号？让我们来连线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国际事务研究所所长王毅为。王教授您好，王毅国务委员在两会记者会上的发言最让你印象深刻的是什么？中国在世界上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怎么样体现了中国这个制度、中国的传统文化？我觉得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呢讲得非常清楚。中国本着问题的是非曲直出发，展示的是国际社会和平发展的正能量。中国给世界提供的是大家所希望欢迎的公共产品，中国继续走和平发展这样一个道路。王毅在记者会上表示，尽管受到疫情等因素的冲击，但共建一带一路仍保持良好势头。在推进一带一路倡议方面，王毅指出了怎样的方向呢？这个疫情爆发以后啊，这个国际上流行一个词汇叫韧性，英语讲叫 resilient。 那么供应链啊要韧性，一个国家的经济本身发展要韧性，所以实际上呢，一带一路也是韧性十足。这个韧性呢，源于两个基本的原因。第一个，它是应潮流、得民心、惠民生、利天下，它本身是符合这个时代发展要求的，所以不管遇到风吹浪打，它更加证明它的可贵啊，它的难得。因为最近去年啊，签了10个国家，因为他感觉到一带一路本身能够帮助他们发展，摆脱这种发展陷阱、援助陷阱、中等收入陷阱。比如说第148个国家，就最后一个加入参与一带一路的阿根廷，那么很显然他已经看出来了，在原来美国金融啊霸权体系下，他是不可能真正获得发展、独立自主的发展。第二个，韧性本身强调一带一路的设计它是非常符合时代发展的要求的，它是不断的在与时俱进的。比如说疫情以后，全球化朝向绿色、数字和健康啊，这个三大方面的转型。那么一带一路现在也是啊，数字一带一路、绿色一带一路啊，那个健康丝绸之路呢，也是加速的啊发展啊，这也就是符合这个机制本身的这样一个弹性和韧性的需要的。所以呢，现在是148个国家和30多个国际组织啊，180多个啊共建伙伴签署了200多份的一带一路合作备忘录，那证明这一带一路它是受欢迎的。啊，它因为它的公共产品的属性，以及大家对于中国本身投的信任票，实际上是他们看穿了，最终还是中国的一带一路的这个靠谱，这个比较符合他们，尊重他们。好的，谢王教授。5日提请13届全国人大五次会议审议的政府工作报告提出，一年来面对复杂严峻的国内外形势和诸多风险挑战，全国上下共同努力，统筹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全年主要目标任务较好完成，十四五实现良好开局，我国发展又取得新的重大成就。对于2022年的经济社会发展，政府工作报告明确了国内生产总值增长5.5%左右，城镇新增就业1100万人以上，城镇调查失业率全年控制在5.5%以内，居民消费价格涨幅3%左右。居民收入增长与经济增长基本同步等发展预期目标。那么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传递出哪些积极信号？瑞银亚洲经济研究主管董事总经理、首席中国经济学家汪涛为我们带来他的解读。汪博士您好。今年的财政是比较积极的，那这个积极的财政用在什么方面呢？政府工作报告里头呢也讲到了很多哈，其中有一重要的一项呢就是2.5万亿的退税减税，其中留抵退税呢大概是1.5万亿。所以说今年的扩张的一部分呢实际上是还是利好企业，尤其是中小企业。另外一部分财政的扩张放在什么地方呢？一个是转移的支付的增长啊，增加公共方面的民生方面的投入。另外一个呢是增加了公共的投资，公共投资当然就是包含了基建的投资。所以是这么几块哈，今年财政赤字的财政规模的扩大主要用在这方面。那具体来说，从基建角度呢，政府也提出了适度超前开展基础设施的投资，中央预算内的安排资金呢提高了，
另外呢，就是今年的专项债跟去年持平3.65万亿，所以这是在基建方面。所以我们认为呢，今年的基建投资增长全年可能实现5%-6%的增速，也就是说今年的基建投资在财政支持的之下呢，会发力比较大，来支撑就是我们的稳增长这样一个重要的一个措施。所以这是基建方面。而且呢，在执行方面呢，就是一个是去年四季度1.2万亿已经发了，然后今年呢提前下达了1.46万亿的这个专项债，其中二月底之前呢已经发了8800亿。另外项目批准方面呢，我们觉得也会加快，因为试图超前的建设嘛。所以呢，今年虽然可能地方卖地的收入会比去年略有下降，但是呢今年支持基建投资的资金应该是会比较充裕的，所以支持基建投资的反弹到5%-6%的增速。第二方面呢，就是货币信贷政策。货币信贷政策的基调呢，基本上还是一个维持稳健，但是呢也提到了要灵活适度，保持流动性的合理充裕，觉得呢还是有一点这个偏松的这样的一个倾向。信贷方面呢，我觉得这个就非常的明确，这个政府工作报告里头也提到了要加大银行贷款的规模，再加上今年的发债的趋势也比较明确，所以呢我们觉得就是今年的 ESF 就社会融资信贷的增长呢，会在前几个月呢明显的反弹到4-5月份可能接近11%这样的一个增速，到下半年呢可能会放缓，因为它这个包括这个专项债什么的都是已经提前发了嘛，下半年基数就会有调整。所以呢总体来说信贷是一个回暖这样一个反弹，那么对经济也是有一个支撑的作用。好的，谢谢王博士。我们可以看到，无论是财政扩张还是维持稳健的货币信贷政策，五日提请审议的政府工作报告进一步明确了稳增长的重要性。以上就是本期全球财经连线的全部内容，感谢收看，我们下期再见。